大家看，這是我的盆栽脆皮金桔，還有脆蜜金桔，大的有鸡蛋這麼大。今天呢，我以一棵小苗為例，帶着大家一起来把盆栽金桔种活和种好，還有丰產的方法告訴大家哦。想把盆栽金桔種活和种好，首先當然就是把土壤配置好。金桔的配土呢很簡單，只要做到一定的疏鬆、透氣、透水好，然後土壤呈现偏酸性，這個是關鍵。所以我在配土的時候，裡面會加入不少的顆粒。我一般會用自己堆肥的田園土，加入少量的松樹皮。松樹皮是搭配來種植柑橘類，包括金桔的很好的顆粒。它不僅可以起到疏鬆透氣的作用，也可以讓土壤後期呈現偏酸性。當然，你用一些火山石、青石、珍珠岩等等作為顆粒也是可以的。为了讓土壤持續的呈現偏酸性，我一般還會加入少量的硫磺粉。当然，硫磺粉至少可以維持土壤2到3年呈現偏酸性。就這樣均勻的給它拌一下，然後裝入盆裡面。盆呢，盡量選擇這樣透氣透水好的盆，或者選用控根盆就更好。金桔的根系呢都是這樣，這種根系最怕的就是悶根，出現了悶根，那後期很難再緩過來。當然結果少了。在選擇盆的時候，盡量不要選擇太大的，比原來的盆稍微大一點就行了。在盆的選擇的時候呢，不要選擇太大的盆，只要比之前的這個稍微大一點就行。選擇太大的盆，第一乾濕循環慢，根系更容易出問題；第二也容易出現妄長的情況。出現了妄長，那它只長個子不怎麼結果。所以盆只要選擇比原來稍微大一點就行了。在定植的時候，我們簡單的把根系給它這樣打散一下，讓它更好的適應新的土壤。然後挖個坑，買點土，數下1、2、3、4、5，就這樣種好。定植好以後，那我們接下來呢要做幾個管理。第一個管理就是讓它的根系慢慢的長好。我們可以通過第一個方法，就是去調整少量的水肥，比如說去追施少量的低濃度的磷肥，我們可以給少量的0.2%、0.5% 左右的磷酸二氫鉀，可以促進它的根系的生長。當然这個時候配合着少量的有機肥液，比如說自己堆肥和發酵的花生浮水、菜籽餅水之類的，給它每隔20天到30天換根一次，這樣它的植株慢慢的也會長得更好。在這個時候呢，我們同步的還要去打造出高產的樹型。那高產的樹型是什麼樣？我認為高產的樹型呢，應該是非常有層次的，有足夠多的分支，然後枝條相對的支撐力也比較好，這樣後期它的果子才能掛得住、掛得牢。過於底部的枝條，我們給它疏除掉。上半部分的枝條呢，我們現在先觀察一下，如果它現在側枝夠多，那我們先可以不用管它了。如果它上面的這些側枝還不夠多，我們可以通過側壓或者打底的方式，讓它出更多的分支出來。如果還不夠多的話，那開春乾脆就給它這樣攔腰截斷，讓它變成出更多的好的分支出來。一樣的管理方式，多次打底，讓它出更多的結果子出來。有了好的樹型，那當然呢，接下來就是怎麼讓它果子結得住、結得牢了。對於脆皮金桔還有脆蜜金桔，單顆結實率並不是那麼高，建議大家用其他的金桔給它交叉授粉，這樣它的果子才能結得好。金桔是多季開花的，一年呢可以至少開3到4次花。我們最主要的是要保證它第一季花和第二季花可以開放出來，然後果子掛住，果子結得住。那我們主要要做的就是保證土壤裡面有足夠多的硼元素，還有足夠多的磷元素，這樣它的花朵才能開放的有力，後期果子結得住。這個呢，我們在秋天還有春天花朵開放之前就要去做一定的追肥。秋天的時候，我們要去給一些底肥。底肥怎麼給？我一般建議大家去給少量的硫酸鉀复合肥，加上一些養分，給它這樣潛來。這些營養會以有機質的形式慢慢的存儲在桿子還有根系裡面。如果你的植株非常的健壯，開春再去追少量的微量元素肥，保證土壤裡面有足夠多的硼元素，後期花粉就會好。
整體的花開出來也相对比較有利。我们可以去对它進行一定的人工授粉，或者靠互美從美進行不同品種的交叉授粉，它果子就會結得住，結得多。等到它授粉成功了，這個時候我們要去控制它的營養生長，我們可以掐掉一些嫩枝，配合着補充少量的均衡肥，同時補充少量鈣肥，可以進一步的提高果子的結實率。對於脆蜜金桔，這常規的手段，它的果子可能還掛不了多少，那我們還可以通過一些其他的管理方法，讓它果子結得住。最簡單的就是在春天的時候，用鐵絲給它這樣勒一下，或者割破它的形成層，阻止一部分有機質營養的回流，這樣可以進一步提高它果子結實率。第二步呢，就是控制它的新梢的產生，減少它的樹梢赤霉酸的含量，進一步的提高它的果子的結實率。好了，今天的視頻就到這裡了，我們下次再見。